你就抱着球好了。我来看一下微博那边墙看不见你。放这边吧，也就这一阵子。那个楼是唱的，那个楼是唱的，对。对，可以靠近一点。先试一下播。光还是有点强，试一下。我的眼睛有点热。这上面跟你那个发是一样的，是这张稍微暗一点。你还有剪？哇，太累了。挺好的，还能接好几个来回。